还是这样子，我知道了。哎，刚刚会有个很可怕的东西哦。假设我把一只螃蟹都用白色的布包好，然后再用那个保鲜膜捆好，捆起来包起来，然后包的一包一包圆圆的这样子，然后冰在冷冻库。然后你们是谁记得写一个署名，就看到一坨一坨，就是有点椭圆形的，然后上面都有写你们的名字，然后全部冰在冷冻库。哎，我感觉这样会很可怕哎。都敢拿，都敢拿，怎么样？如何？有没有？然后房太太都问说那什么东西啊？说哦没有啦，粉丝啦，这样，没有啦，我的 my friend 啦，先煮好，这样就是一包包红红的，然后就先煮好，然后冰起来，然后包着，然后用保鲜膜，然后看起来就雾雾的，然后里面就是隐约看到一点点红红的，然后上面都会直接签你们的名字，然后房太太说这是什么啊？我说哦没有啦，观众啦，这样。我觉得挺嗨的吗？出事啦！然后就会看到说，因为我在弄螃蟹，然后不小心就是有点弄到流血，然后就是房东太太就一边看到我一边在洗手，然后那个洗手下来那个有一点点红红的，是我自己的血，然后一边打开冰箱，然后问我说啊，所以这些是，然后我就一边洗手，哦没有啦，观众啦这样的感觉，对，然后房东太太就会开始离电话越来越近这样。还是房东太太就会说：“哎呦，你要冰这个吼，早说啦！”然后就带我去那个后院那边开了另外一扇，他说那边是机房的那个门，然后打开可能是另外一个世界，另外一个超大冷冻柜，说啊，我们都是放这边的啦。哎呦，这样冷冻货柜一打开，全部都冷冻货柜，里面都是访客，天哪！啊，你自己想看看，然后就是有种哦，没事啊，那是多的没处理完的观众。对，后面那个送的螃蟹还没有讲。那就说，你知道你不可以乱闯进我的心吗？因为你闯进来之后，你就再也走不掉了。呼啦，看看那扇门，里面都是想要离开我心的人呢。呵呵。哦，我也喜欢你，宝贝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喜欢你。